叫你们再等等，再等等，你们偏是不听，买贵了吧，后悔了吧？之前啊，9.98/30播的各位姐姐啊，主播跟您说声对不起了，因为现在啊，厂家为了冲刺五一销量排行榜，直接给咱卷到了8.8，而且呢，不是20包，不是30包啊，是整整给您到手50包的。它每个呢都是这种精美的小包装，比例的小包装啊，中间呢是一整颗巴旦木，周围全是这样的瓜子仁啊，而且它这个表面啊没有多余的糖分，咱吃起来不会粘牙。特别酥脆，而且它这个配料表特别干净啊，只有巴旦木还有瓜子仁啊，没有任何其他杂七杂八的添加。嗯，关键现在啊，咱5.9的价格整整发30包，8.8直接给您搂50包啊，越拍多了越划算。嗯，嗯，这感觉啊，就像小时候啊，咱一把瓜子放在嘴里啊，那种感觉特别过瘾。嗯。